所以等下是你们三个要去彩排？没有，没有人哦，就我们三个，还有一位男丁啊，因为一个男生一起，一个男丁。好，那。哎，对，你是女生。我反正就你们这组的。对啊，女生必须来一下吧。嗯。要有人待在家里，因为我们还要稍微整理一下，里面要拖地啊，干嘛，擦桌子。不然你选一个比较看起来比较得力小助手的人留下来帮你，另一个你跟我们去。好啊，采买跟打的对我来说是同一件事情。我觉得看起来静比较会打扫。之前有给女生载过吗？我没有，女生。真的假的？真的没有。好，开始了吗？第一次给你了。好，那第一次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Let's go！ 这很适合哦。蓝色的，这是，我觉得这个可以给老大带。对啊，哎，有爱心气球哎，哎，可以。好，拿一个，这棉花糖放上面，我觉得很漂亮。对，那个棉花糖，哎，我觉得买两，哎，是爱心吗？爱心，对，是，好，一起吗？都买吗？这两种都买，我觉得可以，就是花，很多小花。我觉得我们要有一些这种小的，可以拍一些字什么。OK， 好。玩具的话，这个感觉可以送他哎。一辈子都记得蛋糕，他一辈子都记得爸爸有做蛋糕，然后这是之后可以玩的，就会纪念。我觉得这个可以买，我觉得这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买哦。我们要不要买一个彩蛋？可以玩。我们有哦，对对对，我们玩大游戏的时候这个很重要。好，好。那哎，那蜡烛哎，你们蜡烛可以数字的还是这种？感觉这种自己。哎，那个粉红的好可爱。我觉得蜡烛可以选可爱的，不是。今天快点，我们还有很多东西要买。还要让它不要都像城堡，不要买，我们现在先买，不要再买之后用的。零，哎，这个，哎，这好大，有事吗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知道，我难怪我要跟你们出来，走了，快点，你们不要。哎，有事，有事，哎。等一下，我们要做那个城堡。等一下，这个可以。等一下，这个有他的名字，他的英文名字，阿姨啦，阿姨啦。好，两个一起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还是要这个颜色，只有两个颜色。精挑细选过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都没有打给你，想说我们可以选一堆让你挑啊，是不是很棒？辛苦了，辛苦了。不会。哇，我应该留着的。